为什么长猫癣？猫咪之所以长猫癣，主要有以下原因：一、抵抗力弱，特别是幼猫，皮肤较敏感，很难抵御外界的细菌感染。二、潮湿环境，如果猫咪洗澡后不吹干，或者长期生活在靠近洗手间的位置，那么潮湿就会加速细菌的繁殖，因此猫癣主要出现在阴雨天。三、猫窝不干净，主人不经常清洁猫窝、食盆等生活用品，并且猫咪经常外出玩耍，就会接触和滋生细菌。